他把另外一只踩下去了。给我放手，给我放手，放手啊！放掉。他拉错了，他以为是树枝。那个懵哎，傻。哎，他下去哪里？不知道。后面。他也不知道他要去哪里，你还能乱跑。他到后哎，面。有另外一只抓着他的尾巴，把它当尾巴当做树枝。好搞笑啊！不要抓我！另外一只上来，另外一只拉他上来了。另外一只抓着他的尾巴，以为是树枝。傻。老板有录到吗？有录到。好，又来，一直来了。他说干嘛？你上面空气比较好啊。他说你干嘛？上面空气比较好吗？我也上来看一下。他说你们都上来，我要下去的，你们太急了，太急了，又要抓我尾巴，你看又抓到了，就抓到我尾巴，卡住了，卡住他尾巴了，你看又卡住他尾巴。他说尾巴不要抓，你看抓尾巴又抓我尾巴，放手，我下不去啊，他掉在那里，你看掉在那，放手了，你又给我抓住了，卡住了。这里就有一只，哦，都变成你一个了。他跟这只上去了，换了一只上去。他说你让我下去再上来可不可以？哎，还有一只不见了。后面，哎，变色了，变棕色了。哪一只？就刚那一只下去变棕色了。哦，好像变。从这个角度看，在后面。我看到了，不是这一只，是后面那一只。后面那一只，一个角度看不到。原来在从那边爬过来的那一只。对，它有点变棕一点了，没那么绿了。它怎么变成蓝色的了？那只最大了啊，那只最大，高冠。它那个冠就特别高，它就应该是最大的，最老的。哦，看到。它想要干嘛？它变得很棕哎。变棕一点了，还是因为灯光照的关系啊？不是，变了，肯定变了。它本来很绿的。1、2、3，还有一只不见了，哦，还一只在后面。好 ，OK。变色龙的剧。不行，我还要看。手冰冰凉的。不要拉我妹妹。走吧，他们无聊了，走。